Tender shopcher tungun jiktina na dixshglum marjirba konsuta. Tender ton bichuji chanbi sambrando ba tamchidender arial hayekatan. Khladon ubzinirkede julum taqdam irkanam ton do akinji danam chizmapar. Tamchidishkat dak churtonu to Khwardan savi lamaran bochi dak shur pamir dam juni Kwatin chimburgoni jizonti Korson tukjer ngutu salda solo Konuzan dorsim garv kirsan Pama kara jimba nyakirnga Sozrna unigatirtan jatsa so Kwaktir lama namla solvan Zaunem zibi jandun chawni tan Tujilon tognyam bim thamga Nakchudatam barabi taljuchan Korndi chukar tobil honchnepa Trimid godzir javla solvandi Kivshakimkin Drola jipsirtir Trimid godzir yontul tuktirim zodu Godxaral honchnenamkin aljerpa Jimidalabi javla solvandi Pabanjiktina wamshig tujin trill Drova tarang jodbi tehon chon Brisade tondan alhonchinen aljerpa Jigmid jalvi nyakar solvandi Shertar jalvi tibo javala Nartar chibi wamshig khawar Sanwan pamchig dungaleran tulurgu Jigmid chuje wan baro solvandi Mavji desanye buton manchil manur unsum donzeba Saulama desre chuji Tambini mi shabla solvandi Samchilin kurungun jirin bemala Kanuzan churki Tumba honchin ba Nardan long should zoba lindiletsal Virmiden akawan borok solvandi Tonjidir gombi shenleva simla po Simnirik ton jin biran jalaston Reva vargombi trotsider nipatan Kharjulutinyam shadba oyon Odol mirzala munbar shan chibuchan Kwadjub tambi jalmsan salmzalba Saulami javla solva andi Kofon tujiv shen jiv labda sol Tonjidir gombar tobar shen jilo Riksalnor ki shen kam salapi Chuzadok domi chimtan yok batan Kanimsa churki ngor roxi Chim chukdan bar ngayi jiv zonjan Arnyukdi tandru jalsa kwaqtadani Chogman sosoran kala churtuna pa Tartu dorjin chansara gomzadan dada Oman chuji vyaji popchana Tiksum sarji kanji ngovo nida Ransam churka Ngunsam tomzada pa Saulama namla solvandi Gombo chiji tukdam dagasim Yivami paraxigdan jikirani Shugli nambar jarva chichinda Tinda konarab dagjan jirvara Shestar sonvi yilna tagbatan Nohtaran zinbi simnida chulvayi Varta vodxalarango hibar Tiksum dikshig namji tukji Chindirang jida cholvara shenji lo
Namkatam Nyambi, Semchin Tamchi, Tond, Yontober Zubi Sanji, Skurji, Nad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anchambo Combo, Kitsin Daniela Tobrisia, the Tobrisia, which it Zubachimbo, Honchi Nietik, Mundro, Tree comes on la Misia longtemps, Zundin Denite, Drilling Chabrisi Bala, Tomer. La tonne, Varter, Jonton, Tamran, Jugton, Samuel Titombo, en la tonne compte son ni par Jonton, Shepak Camien, ni par Jonton, Shepalander, Zubachim, Bonhonchenetic, Tomon Shenanker, Gondornam, Somit Lama Tambi, Jalgin, Chertava, Jitter Shavan de Larsam, Tomon She Gondro, Tamanangur Gondro, Yamlin, Ruzi, Chalnil, and Poet, Samuel Palais, Tombo, Tomon. Chez Mondroto, qui dit compte son état, ne terrain que Casana Tamanangar Mondro, Shabak Camien. Aniba Tamanangar Mondro, la lam Tamchi Germer, do Jabsandro, Tabachimbo, Shanchim, the same Gilba, Gastina Digdujon, Ardorji, Saint Gomdi, Tankin Soso, Bamand, Dubji, Cherto, Bakasili, Soso. Stobi here on Gilla Shavi, Tabkin, Tarshim, Bablamin, and Juston, Tugo Bali, Tombo. Arna tenye compte sonne natana terenge kapsen tuba lamin nanjur shabak kamien tela lamin nanjur la stobi hi ranjila chi tap tham chim tartubat lamin nanjur yin sultan tatirta lamin nanjur dela tom de yembala tomar laman sanyita dambe lamashig ten gotsir terta sanyita dambe lamatela tenni Tagab Lami Namjur Tenit Nyamsala Gotsir Tagab Lami Namjur Ten Nyamsalani Lami Caps Tomar Tin Sosan Sardab Gotsirtani Yanlak Dambam Batsirta Pertus of Soratamni one Jilin Sir Yopalin Taterangi Casana Pertus of Soratamni one Jilin B Cap Tatela Tixonians. 顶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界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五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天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主、首义、中、嫩义、后介义分三。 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论义。所选的论义乃是大圆满隆清心地共不共的前行，由无灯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做的笔录。此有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共同外前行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不共内前行。不共内前行有分为诸圣道之基师归一，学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 清净委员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累水年质量之共曼斋乐，顿然断除思摩之苦沙利积累质量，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其中的前5个科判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6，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所选的上师瑜伽，自相续讲解到了，自相续圣起正悟智慧的究竟方便，就是上师瑜伽之理。 那么修持上师瑜伽，必须要寻觅一位居住法相的上师之理。寻觅居住法相的上师以后啊，修持上师瑜伽之理。那么修持知识呢，明观这2点，其之共或专心祈祷。那么此等专心祈祷已宣讲完毕。而专心祈祷，今天所选的专心祈祷以后受持观。我这里，当地说了吧。 percius solva damni wangje lenga teren tikat tagatan di wang sing tu jitala jewang ta lawang ta jewang sing zga wang tala jewang lawang jewang samyak tinanga karsan jewang ta compte sonne teren lawang shapak kat Lawang tela, lawang que lawanta, ndi lawang que jawanta, lawang que lawanta, lawang que jawan sinizke, samyun, nanga,
가서 라원 그 정원의 가서 공도 송 지런데 다 대는 라원 그 라원 샤바 그 갑지스 而今天所选的是专心祈祷以后受持灌顶。那么灌顶呢，有分为鸡灌顶、刀灌顶和果灌顶。而鸡灌顶昨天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刀灌顶。那么刀灌顶呢，有分为刀之鸡灌顶、刀之刀灌顶和刀之果灌顶。而其中的刀之鸡已宣讲完毕，灌顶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选的是刀之刀灌顶。哦呀，对，这个这个的西狗。这진짜 마히나 그거 제가 조바침부 그 람드 이과즈 그 단천이다 담바스군데 뜸그 냠슬레 린 못브지 잔단다나 미히진단다 뜸다리네 디어 원한테 다 지금 산인다고 세군들이 때문에 지바즈 지금 마히잖아. 속속속속에 다 지금 희고 것이 此等必须要会，如果不会的话，大圆满知道，如若而修此，那么不会也无法做到的。因此，这个灌顶的形象详细无法知道，但是大开心的都有大众都要知道的。哦呀，对，会那我这个同步。non pas sans dire pas que tu dis gora jugda de non pas sans dire pas que tu nyams lingona tomar jamjuni chugora jugoga jamjuni chugora jug amurgo gona ter taga 짬주니 죽거라 죽나 고나 동보 토머 짬주트 그 냠슬린 짬주그 돈트 다 지버트 마히나 도 디바즈 짬주즈 히 아무고 고가 짬주즈 히고가 짬주즈 마히트니 존테 nomba sanjibaque chuje gora juka manyangata kat nomba sanjiba chuje gora juka chitanan taga yon tabazon te juk mej chandanda timda resiko 比如说，就是入内道佛教而修持内道佛教的佛法，那么首先是要皈依，皈依以后才能修持这个内道佛教的。如果你对这个皈依详细不知道，就是说大开心的这个皈依才能了解。如果持皈依都不知道的话，你无法入这个内道佛教。就算是你入了这个内道佛教的话，那么这个佛教就是真实的清净，是无法做到修持的。我也对，这个对。 这个会拿他把曼巴克西古尼亚年土节会拿兰特年斯林古纳的托马尔他是说说他的东巴克的东巴蒂我西古尼亚东巴克我。 돈바금 찬옙 더더 마히트니 존테 그 소소타르 다람 냠스 랭카면인 린 미히진난다 같은 냠스 랭고나 냠스 린 톡 메지잔난다 딤다리스 有比如说，你修学小乘之道，那么修学小乘之道的话，你对这个解脱界的本体或者形象无法认识的话，那你是无法修持小乘之道，也不会修持小乘之道。哦，也对。提到提到达达个特征个多也lâm上去生活个lâm 냠슬린나特征上去生活个lâm的냠슬린나托尔 这个上去生活足够，是啊，这上去生活东巴，第我参与到马希那，
Tego shangship sanghui lam de nyams lin mehi jindandatam. Katri nyams linka kaz shikai na zhibshimbaz nyams lin tabku meji jandanda timdarisi. 同样的，你如大乘的仙中的菩萨道，那么菩萨道的话，你菩萨之入门的这个菩萨戒你都不认识的话，你是无法修持菩萨道的。假设修持的话，如是无法修持的。哦，也对。会得到地狱的这个，他别人个会拿三个，他把全部个三个群的娘是林那，同步的他把全部三个群的啦。Jugonda Garizina, Jugonda Wangi. The Jugonda Wangi in it, one girl, Sanyanda was a good reactor, one thing to get a tonta Mahina, the Tachin song could tune the Nyamselin machinery. Nyamsel data one tonta Mahi that. Takchin sang ko chun de nyamsi linka ka shika jidanana daga takchin sang ko chu jib jimba de nyamsi lin tabkuyo na mari, hiyo na mari. 如此比一般的现今的迷尘之道，那么迷尘之道之入门就是这个灌顶。你对灌顶的形象没有认识的话，你是不会修持这个迷尘之道的。假设你去修持的话，如般你是无法做到修持的。哦，也对。对应可能的王生的这个三个主公嘛的王人，王的大大个谁玩的？王嘛托不拉，我就没，谁嘛真啦马门中送的，他们家送卡，我有对不的这是王嘛托不那三个群的群子就这样子呢。 他我这没进来，这没进来，东西在这里啊。为那起码的亲子啊，那这个那第二个那么大呢，还叫那么的是。我这个那么个打算tul谁就这那的tul那么有啥个tul的这个那的那么着那的同样叫的。 Shema Chimos of Circuit on a marriage in Nam Giorgio Maria. We teach in the desert. 迷尘指迷尘的入门只是灌顶，如果未得到灌顶的话，那么就是不是如是所宣的。未得灌顶无息地，那么沙石是无法扎出有斑的。如果没有得到灌顶，你再怎么修迷尘法是没有任何息地或者没有任何果实的。如此般的沙石岂能扎出有？而居住这个有的芝麻，那么芝麻的话能扎出有的。哦，也对。会对现在的这个能力往的，他这个家乡基本上到那可能那几个传播可能往。 wan jenne ke yond ngoche ne na marto wan kon ko lama ngarke wan da mi to sig de te jamona da chinna balangi shakai ne rina marto jaga ngarke wan ton chibjin bazta mihidan ta shok zona na te shok jijaze mihi jena hinrina ter to chirna ba tamchi kona te da te jena da ke wang ton chibjin ba ta na te Mahina, Shosho, one thing to get them in some that he goes. 因此，灌顶呢，就是应该是了解的。那么，比如说以前有一个人说，你收灌顶的师度面子大，不然的话，我自己灌顶的上师都没有这个灌顶的传承。如此所宣般的，如般的，自己也不会，说不会还是稍许会的。因此呢，你们对这个灌顶也是说应该大概也应该理解的。我也对。 这he go， 他第望的，万马图那我这没，万马图那三个群的娘是连的了，只有这还低小的三个群的了，上的了，大咱这样的的没容是没关系，双人的，天地可能的王生的这偷过的，王是偷过那。 왕건 천년 저 지자지 희고 왕 톱고는 나마토는 랑 고토고반 바주는
这咱们这个往头有就200有那么热死。因此，唯德灌顶的话，就是没有任何洗涤的。修持这个密乘法没有洗涤的。不要说没有得到灌顶，不要说是洗涤，那么修持不要说连翻阅密咒真的书都没有这个资格的。因此，必须要得到灌顶。得到灌顶，这个灌顶的形象稍许要理解，才能得到灌顶的。我也对，这个热，他妈都这个是我的话让他这个文把是晓得那个。往头那个200有那么热死。不然的话，随意把宝瓶放在你的头上，不一定就能得到灌顶的。我也对，这个当地往的来看上现在的热往的冷个往的热往是这个3秒个，热往的冷往的热往的3秒看，得到了这个冷往的来呢，用冷往个热往的。lawan的，这往是3秒要干，这习惯的日子。此灌顶呢，有分为鸡灌顶、刀灌顶和果灌顶。那么其中的这个刀灌顶呢，有倒置鸡灌顶、倒置刀灌顶和倒置果灌顶。那么此等分类要认识的。哦呀，对，这个大个搞是为这个或者呢年纪没个年纪的啦，来面南就娘是来南的，我住到南的，刚才跟那娘们听到这边搞是，我是的第大不的我是2个人呀，我是2个人，第大不的我是2级的，热王热的，冷王热的，冷王个热王热的，冷王个冷王热的，冷王跟热王热。那么我们经常在修持，就修持上师瑜伽或者念诵前行，或者是修持任何其他的法儿在打坐。打坐当中很是就在收拾灌顶。那么收拾灌顶是鸡灌顶，或者是刀灌顶，或者是刀置鸡灌顶、刀置刀灌顶是什么灌顶？这一点大众要认识的。我也对。但马现在看到说那的，往是在那这个那这个刚他们决定今年的呢，全部的人的，就是这个面呢，听着往今年的，往头那往今年的是，这就是面那个往是那个这个往个过去的嘛的是。那么此等不认识，如同以前有一个人说，噶当牌的这个塔是很殊胜的，没有任何理由说很殊胜。因此说这个观点很殊胜，不知道你任何理由的话，那么去收这个观点无法替代观点的。哦，也对。天地大，别人个搞是老王下巴个，老王个是我的搞成下的，他别人老王下巴个搞这些。而昨天所选的是刀置鸡灌顶，而今天所选的是刀置刀灌顶。哦耶，老王呢，第大王的托尼中，人老王一讲容，人给当就说来讲容。他们这我就所用的老王爷那里也送。刀置刀灌顶，自从得到这样的灌顶以后，既可以在他人面前求灌顶，也可以自己通过观想来受灌顶的。所有这些都属于密众的常境或者是刀灌顶。哦呀，对。他第大王的托尼中，第大王的托尼中，上的卡森也谈呢，老王个热王，这个参与的单不拉玛，这个里，拉绝对是从绝对关键，他们刚刚真可得了，王个，这个第王个的搞是第罗马第二啦，然后那王东就他ว่าตก这那第三么ตก吧个年纪，他那样另外一什个什么的，多几什么一起我的身体拉他什么，身体拉有什么这个你去路上就门口把这个，这样呢，第二道是啦。老王个热王生，第二个老王个热王的托尼总的这个人啦王是讲，人啦嘛啦王是讲，
人格的一等高中了的你，往来讲着，多那来民南就了的你，往是林南着，这个刚当刚人那他们记得当地我就所中，济南着，浪王等就那意思。那么自从得受了这样的灌顶，这样的灌顶就之前所选的是刀之基灌顶，也就在居住法相的上市之前，通过就是虚部的积分或者修部的八大法行的人以贪真中此一灌顶，此一灌顶之时，那么这个弟子的上根者呢，就是正悟灌顶义者见解；中根者在相续升起落命无念之觉受；下根者呢，就是自己的三门被三金刚者加持，被加持了，不必他多之定解在相续升起。那么这个灌顶得受以后，既可以在他人面前求受灌顶，也可以自己观想任何本尊受灌顶，或者说。也可以通过上师瑜伽受灌顶，那么此等灌顶都属于密众的常境或者道之道灌顶。对。浪王生的就对了呢。第三个节所用的那个浪王生，这浪王的那所用生的就对了是。因此，密众的常境和道之道灌顶。此就称之为是常境和道之道灌顶的。我也对。你所用生的的讲的是那农业就所用生的的，这个他这个也他那老王个日王个干事，离我也得什么的，来米各种投机。身体拉他什么？我领会什么的假如各种推因什么的，各位呢？第你记得的呢？第当然是要干当然是，第当然是有把的啦，他往头生的觉得他得热性。密众的常境，所谓的常境，就是说在前面的道之基灌顶，赐予这个灌顶之时，自己的生于一三门被上师的三金刚赐予加持了，或者说自己的三门已经是如来之三金刚之自信，不必他多之定解或者是静观，那么这样就居住这个定解和静观，就称之为得到灌顶。哦，也得嘞，第妙的了，第多人个另外什么的。多少什么地方是真的？今他什么这个，第当然这个，当然这个，今他什么这个，你其实路人家们出发是人个进来，我他说我投远那，老王个人王的投远那，马他得有个呢，得几个呢？你人家们出发几个呢？第上这个第秒，老王个人王投是那意思。那么自己的三门加持成为这个三金刚之自信，不必他通之定解，最少在受这个道之基灌顶之时，相续必须要有这个定解。那么这样的话，就得到了道之基灌顶。哦，也对。他第多少什么人个另外什么到多少什么地方是真的，甚至了他什么因什么这个，你去人家们出发的。他的第根本有个人，第的他甚至这个当然是有第秒了，三个那的往头些，东巴头，我东是就得来是，当然的有第秒我东是的是。那么自己的三门已被三金刚之自信加持，就是所相续升起不被他多的定解。那么此在常设在相续居住，此就称之为迷尘的试验静观。哦，也对。他第满他。我这东巴生的觉得，第当然的，第你上的，第当然的，第根本的，当然的有个人的事。那么得到这个灌顶以后，就是最少就是还是要居住这个镜像的静观的。哦，也第当然的有个人，第当然的念，当然的念上这个第。
sang dumba nyams ti tagna de manim sati sang dumba manim dim resi 此镜像和镜观失去，那么就是迷尘的实验就失会了；此镜像和镜观没有失去，那么就说迷尘的实验未被失会。我也对，但第老王个王地到个东巴的那东的托尼王的托尼上地，这个老王个搞是个所用性的的，第所吃所那是呢，第当那的公呢公的平时的啦所。老王个真就，这个用性的的，第当那的年上的高呢，他你把有那点，这到是，这还是用的，老王个真就那意思。那么导致即灌顶得到以后，那么此得到，那么就是得到。如果相续升起有这样种境观，就成为是迷尘的实验也得到了。那么此就得到了导致即灌顶。那么导致到灌顶呢，此得到的这个景象常进，就是常，就是说不让它就是说推失而让它增上。那么进呢，实会以后让它清净。那么这样就是导致到灌顶就是这样在这个常进就如是而称之为常进的。我也对。会呢，我这个当那个告诉来闽南觉得娘是来的王是林，当那他们觉得王是林的呀，他他们这样他们觉得王是林的呀，他都许多样他们觉得王是林的呀，用多个样他们觉得王是林的呀，但是他真的你妈的啦，王是没有林个，王是没有林个，会呢，当那个告诉我这个那的，你去真的告诉。这个吉比拉马他们是老说话答的，这个让什么拉马他们比开始来也他们讲话就出来说呢，让了人的没把他说，突然间这边生气了，是的，第搞什么呢？这王是灵个的呀，说话答的，王是说话不是答的，王是灵个的呀，当然个去这些个那个王是我那他王是灵个有几多，这个是呢，老王就呢。当然个，他们这个来闽南这个搞是个王是连个的老王，他们这个王是连接老王的，他们这个王是连接的老王，多个个王是连接的老王个就个呢。第人王是毛连个有这的老王个这里是呢，按照老王个是王的，所写的呢，老王个是王个。第当那的年son的还用实的，当那的也说这个实的了，我们两个人认识。那么这个，比如说我们早生修了一座，也在受持观的。那么就是黎明之时修一座，也在受观的；早生一座，也在受持观的；下午一座，也在受持观的；晚上一座，也在受持观的。有比如说我们早生在这个讲法之间在祈祷，自心一念上师之刹那。如来本尊积分如海众，自具非与他主人端定，一心相融，其次于家子，如是而在受持观的。那么此受持观就称之为什么？称之为是道之道灌顶的。那么这个道之道灌顶之前，我们得受的这个道之即灌顶，那么此灌顶之镜像呢，就让它增上，或者说如果就是失去的话，就让它在此就是清净而增上，因此就在常净或者障净或常净这样在受这个道之道灌顶的。我也对。对的，所让生的觉得对的，大声个告诉这个然后这个你们这样去上个他去娘是林呢，讲是上个去娘是林那个讲是，我十年呢，我头年呢，他们这个呢，得会呢。人个人捉钱要看，人个人捉钱呢，上当真的，可都跟接近的听着要看。会那等着是应开始的呢，得就年儿吧，会那年儿吧，多几单了，就是个呢，得零他就他们买把的得这些。
这个就称之为是常进的。现今有人不是说在修这个迷乘法嘛，也求过灌顶，也得到过这个就是求过灌顶，也得到过灌顶。而此等就是说菩提伽罗，菩提伽罗不是有些人就是跳楼或者是自杀嘛？那么此等自杀的话，就是堕入金刚地狱不共之因了。我也对的，这起来的呢，就往个日往个老往个日往个搞是就。另一什么的，那么各种推荐上是真，也他们第二个就这个真可的，就进来三万多的，就我领的，让他们个领门，也他们第二个就这个真可的人，什么就是，当然是就来这个呢，对面往个东北去了，但第当然的，喝的，当然的，东起来的，就。领的了，你就是呢，那么叫谁管的？领的了，那么叫钱我的，这个人跟人做的真呢，这也他们讲话就这个真可，他说他们是第四的中单那个呢，这你把用的人，你把用的人，这人呢也他们讲话就这个真可，第四的中单呢，这个讲话都是的呢，这就是个呢接。这마늘 만추는데 옛날에서 팀자인데건 상그 담츠냠 선택은 냐와 도르지다나 집시거는 존이야 그래서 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修这个道之基灌顶之时，自己的三门不是被上师三金刚加持过吗？那么自相续就如来几分之坛真之种子在自相续种下了吗？这个就是有这个净观就称之为是迷尘界的。那么此时呢，你就根本不顾这个净观和推示这个净观，而自己的身跟与前一不一样的。那么这个也不顾这个身而就去自杀的话，就实会了如来。几分坦诚，就是同时实惠了，因此呢，他就成为是叫金刚地狱的不共之因的。哦呀，对的，他们这因的个呢，会拿得到个当然的真正的，别人个里那个有什么啦，同场的难场是个呢，你去，得什么年吧，努吧。现在都上个东北的念经的意思，往的念经的意思。因此，如是的镜像呢，就要长期去护持的。如果没有去轻视自己的身体或放纵自己的身体，而去损害自己的身体的话，那这个迷尘的实验就会失败的。哦呀，对的呢。对的，你的往生就投生就觉得，都干了是呢，人呢讲呢，人个另外什么多就什么就让是讲人把对了。日王个的日王是呢，因为人把了人不得日王原来是呢，原来是单的呢，人不得马戏的打的拉马拉天呢，人把了人不得你是投资的了，老王个日王是呢是。那么这个灌顶就是自己的三门本来就是三金刚之自性，此就称之为是机灌顶。那么机灌顶，那自己灌顶是自己是无法认识，通过上师的加持以后认识到哦，自己的三门是三金刚之自性不被他多之定解，那么再相续升起，此就称之为是道之机灌顶。哦呀，他第另外什么多的什么地方是这样子，日文个搞是你是投有把的，你是的。토요 제티 땅나데 말 냠카 문직데 티다 남바 근데 왕랭득제 티다 남바 근데 왕랭득제요 다 라왕 센데리스 在道之机灌顶之时，自己的三门使三金刚之自性不被他多之定解。那么此定解在相续生气以后，不让他失会，那么就时时去受这个灌顶，让他护持这个镜像或者定解，此就称之为道之道灌顶。哦呀，对。他得到是学术问跟参与的是个呢，学术他们是起过的意思。那么此就是大开的灌顶的形象。那么此大开的灌顶的形象，大众要认识的。哦呀，对的。日王当老王个日王当老王个老王生的就，他过他上些个为那人拉米根等个王是难着，人跟
냠는 틈 질라티네 왕진난자 라미남 질라티네 왕진난자 땀나른 그 워나 화든 자빌라마 름보치 dak 쇼 밤마담 중에 과진 침보고네 고송 특지르고 좀살도 소르지도 왕진난자 추샤난자 왕진난자 어따트 남다 남그 가스는 때 왕진난자 티 가스 참마트는 때 라왕그 라왕那么鸡灌顶或者是刀指鸡灌顶或刀指道灌顶就是如是的，那么大概就是说有没有认识？那么不管是我们修持任何法，比如说是上师瑜伽，或者是实作受灌顶，或者修持上师瑜伽，或者是我们祈祷，当然根本上是如意宝、诸佛梵丁莲花、瑞殿上大慈大悲恩中摄受我七情生于一三门的成就，如此受灌顶，或者是讲法知识所受的灌顶，那么此等都要知道，此等都是道之道灌顶。哦，也对。他们那的参与到登巴，拉玛这个家人家呢，老王，你就特过呢。这个参与到登巴拉玛这个双子团呢，老王你就过呢。参与到登巴拉玛这个下了人过头上呢。的老王，但是熟悉的、用悉的，你这个就他过呢日子。不光是此等，同样的居住法相的上师见到尊荣，也要成为道之道灌顶的，也是道灌顶的。同样的，听到上师的这个法音，也要称为是道灌顶的。同样的，上师摩顶，那么也要成为是道灌顶，也就是已经成为常境，这一点要认识的。哦，也对，这回那拉米讲呢，人个老王你就过，你就特过那过呢，我才去吧，上个去年是零呢，因为给家边真做花钱不个去年是零呢，是刚说的呢，拉米讲呢，老王你就特过呢，拉米上头呢，老王跟就特过呢，拉米下讲呢，老王的你就特过呢是特过呢意思，应该就是。见到上师的尊荣，就应该称为道灌顶，因为我们是修持密州城的，尤其我们是密州城当中是修持这个光明大圆满法的，因此的话，也就是见到上师的尊荣，也应该成为道灌顶的；见到上师、听到上师的法音，也应该成为道灌顶的。那么，或者是上师摩顶，也应该成为道灌顶，这一点应该做到的。对。当时我这个这个拉米香港这个是，拉玛这个香港的空国大学，香港这个就是这个让拉华人国大学的，他们这个金森这个有那么的，金森这个有那么的，他们这年那么的，金森有那是过那的是。现今有些人祈请上师摩顶，那么这个摩顶是没有任何理由的，这样是不宜理的。那么这个摩顶也应该居住理由的。我也对。就拉米香港学习，拉玛香港学习的，也是拉米香港学呢，拉米香港学习的，就老王，你就一头个，老王的脸一头个，老王的脸的人个王这个年把用习的马年把公的皮习的安就的么就，所以说个安就的么就。Tenjur gonri, tetuna, they would say Jimson Yonri, Tenjo Matu Tenizonte, the Ramson Tamara, Carol Zunin, Rabzo, Tim's racing. 那么有些人就祈请上师摩顶，那么这个摩顶有没有成为这个道之道灌顶？如从道之道灌顶，有没有这样去受灌顶呢？或者说这个称为道之道灌顶的场景，有没有这样做到呢？那么做到的话，居住理由。那么如果没有任何理由去这样摩顶的话，那么就是无益的。哦也对。拉玛仁波切特松的当地的像个靠下汉讲了的，Gimit，说拉玛仁波切特松。다 와르등이 저 추산들이 또 저 원금마송 땅에 락화즈 중고토고 저는 그 얼기밋 치 지식과 관스 심미 네 지금 샤크 관스 거미 기밋 탐그 다 와르드 샤지 그 저 관스 마송 다 락화즈 고토고 저도 저 지도 용어지미
送得送得噻。那么有些人就是提起喇嘛仁波切当然者摩顶，那么喇嘛仁波切无需要，至今为止讲法，那么这个还不够的话，那么摩顶，那么你也不会受灌顶，我也不会赐予这个摩顶的灌顶，无需要，至今为止都在讲法，这个无法替代灌顶嘛？那么这样在回答的。哟，对不对？喇嘛仁波切送的，会对现在这个呢，但喇嘛登个香港是新呐，到老王就特别难，但我们香港是那金子有那。对老王马头那地上拉花生果头上那个对钱，还那么意思。如此比喻般的，那么就是在上师尊前摩顶求摩顶的话，人视为就是道之当灌顶的话，那么就去居住理由的。如果无法当成道之道灌顶，没有理由的话，那么这个摩顶有何意呢？哦呀，对。第咱们香港就讲呢，人个老王个日王的也是卡索呢。老王个日王个搞是大那的也是机器人就过那的，都卡索他们那香港是呢，也那意思。那么受灌顶呢，就是道之尽灌顶在常进的。那么就是说，摩顶呢，就是道之道灌顶，让它在真上的。如果如是能做到的话，是非常殊胜的。哦，对的呢。其实呢，我那咱们香港喇嘛卡森是那的，更是讲的人说可能。这个喇嘛老说话答的，咱们香港的人个我这个是讲呢，第我这个讲把他们讲的，咱们突击深入，各种突击用的他们这人个进来他们的，人个另外一种就对着他们这打他，他们就是个逆气子的。人个另外一种个对着他们这的打呢，咱们各种对着深入进来识的，我另外一种的各种对着深入来他，他们就是香港这些搞是得他人个木巴当等吧，得他的就他说呢，我他的香港的那王先生呢，王先生的安那嘛那的意思，得马云的那种的啦。lama chu lakwa zngo to so ya ya zngo to so da chida lami sha ngo to so ta zira zem chong ya jin pang ba ik dan to ton to chiga yo na mare 那么为什么呢？嘛，之前不是讲解过呢？上师是师生之学生的，如果对上师祈祷，那么祈祷就是说这个目的对于这个上师的目的当作是灌顶，或者说自己的这个对仗得以亲近上师的大悲加持，自己的对仗得以亲近，自己的三门背三金刚所加持的，这个的就是有这样一种静心和圣洁心的话，那么这样的话能替代这个灌顶。如果没有，光是说是没有任何理由的，如同这个小孩般的，就是摸摸我的头。就这样的话，就没有任何意义的。哦，也对的呢。但是把这的了，这我们那边香港过去的他说，得到这个大巴当大呢，这个王是领导的，这俺的马站的是甚至来他，甚至这个你是济南大的香港是那我们老王就特个呢。得马云那种的啦，拉花生果头上的那是关，果头上他是金身去打扮的，当那这个嘛呢，这拉花生果头上的七分，这个分嘛的。如此般的上师的摩顶，就是说摩顶知识居住信心和静观。那么静观也成因为就是说就是被加持的这样一种定阶，就是静心和圣洁性，而且受灌顶的话是非常居住理由非常好的。不然的话，随意就是让这个上师摩顶的话是无有任何意义的。哦，也对，但他呢，咱们香港是讲的呀，觉得老王就透过那意思。甚至就是说，上师的摩顶都应该成为是道之道灌顶的。哦，也对，人个咱们那这样是那王先生这，这个咱们那说的不是那这，我的咱们讲不到那这，我的也他们讲样是那这。को ना वो टीम चुला फिर ना ओम आ हूँ बंदर घर पर मासद हूँ साक्षी में मापता ना लावं जो जिन्हें जाता ना लामी ज़्यादा से मांझा ना लावं जुर्त बगोनर लामी सोच तो ना लावं जुर्त लामी शक्ल से गोत को जगना लावं जो लामी सांचब से खाना तो ना लावं तन जुर्त बगोनर ऐसे 因此呢，就是说。修持上师瑜伽而且受灌顶，或者说祈祷上师受灌顶，或者说念诵这个呼唤上师受灌顶，或者任何本尊
其实修持任何本尊、受持灌顶，或者说上师就是见尊容，也能成为道之道灌顶；上师的这个法音听到，也能成为道之道灌顶；或者上师的摩顶，也能实为就是道之道灌顶；甚至就是享用上师的米饭，也能成为道之道灌顶。应该这样去做的。也对。为那我们班长个把马斯当红是就那的。同样的是念诵，就是念思心中，我们红班子给了班马斯的红，念诵一遍也应该成为是道之道观点，如是去做的。也对。第一，当然的，我的觉得的，另外什么都多就什么就让是我的觉得说的，这个老王跟这王先的呢，这我的觉得，这样马图玩的第当然的。那么此镜像就是说成为就是三金刚自己的生于三门三金刚之自信，那么就是现前三金刚之自信就称之为是道之果灌顶。为成为道之果灌顶之前，就要受持这个道之道灌顶，而让它圆满增上。也对。这人那个呢，但是他有些曲把这个人的那种的曲把这个呢，因为他做把全部个呢，的lâm nham是那个啥子呢？的金伯到呢，占把的修行的天国，占把的修行天国，然后占把的修行的我们人生的这个，其实占把的修行嘛，的那的老王个什么的我就那样，nham就那，的老王个什么的我nham说那呢？第零个对吧？十千部啥个俺们就呢，对那个呢，但是去把这个做完全部个lâm nham是那个是人的那种的占把的修行的的金本的天国是，的占把的修行的那的当那的的金本的也公平的说呢，这个lâm的只有我的就是个古巴是个那的都有那认识。此理由之故呢？为什么就是一个修行者，尤其是大圆满一个修行者，就是一直正知正念，正知正念不应该在相续消失，因为这个消失一旦消失的话，道之基灌顶就失会了，失会以后就会造作很重的恶孽的。如果没有失会而依着这个正知正念的话，你在道之基灌顶所得的这个境相会越来越增长，最后先前果位之间，那么自然就会增上圆满的。也对。소터다 쇼심다 상그 돈박심다 총스카와다 상그 돈바다 얘네지 소터게 그나 링크 땅 총샤지리다 쇼심그 셈그 땅 총샤 나그 땅나즈그 땅다 땅나 냠마냠즈그 땅전 되인디 지 리타나 다선 상마그 상그 돈바다 총 싸문다지 옛날에 지 홉팀다 조들이다因此呢，就是外撇脱戒菩萨的学处，菩萨的这个戒或者是迷称的戒，最难收的是迷称的这个戒律的。因为外撇脱戒就是身语所受持的，而这个菩萨戒呢，心中所受的，而这个迷称的戒呢，就是这个镜像就是说实会，那么这个迷称的戒就实会的，那么这个是最难受的。但是现今有些人认为这个迷称的戒是很容易受的。那么此就称之为道之道灌顶。那么接着就是道之果灌顶，那么道之果灌顶明天再继续宣讲。这下说今生这家的希的人个双人是个那今生的希呢，这个加上个做法全部lâm nham是那个刚是参与但是的去也话是去人的就特个那但嘛因那种的这个我头发文把小三这个我当个这样啊，头他接待现在的，完了头有那个你把有那么的事。那么此的理由必须要知道的。那么这样知道的话，那么你修持的大圆满法也会居住形象的。那么修持，那么也会就是说如你而能做到修持的。不然的话，光是说有个宝瓶放在我的这个头上了，我得到灌顶了，那么这样是意义不是很大的。Sunamde tamchide zigba nide tomne nibi janama pamshi jen kiga nanchi walawe chuba chubin sole jowa julwara go
我。